大家好，我是香哥，我是1997邮政局的主理人。现在工作室没有人。早上好。你看吧，这企业文化。平常除了工作以外，干的最多事情就是打游戏。就老高负责设计嘛，然后我去负责一些视觉上的输出，然后王晨就负责整个店铺的运营。就我和王晨算是脾气比较好了，会包容老高。我很多衣服的灵感来源都可能是跟生活有关，就像他那时候设计的美梦药方，他那时候就小时候经常喝中药，然后也经常失眠，然后他就自己做了这个，想让自己能睡好觉。这个是真的，这个是真的有这样的药方的，我是去考察过的。这样又有品牌的调性在，然后又结合了现在的社会青年的一些精神状况嘛，反映了一些东西，我觉得这样还蛮有意思的。我做的时候其实也是四面手做的。就这些植物染，我们专门去认识了一个杭州的师傅，然后王晨他是拜了师傅为师，去学习怎么去扎染一块布，了解这样的传统文化是怎么样操作和流传下去的。然后老高就会把这些东西设计在衣服上，比如说这一件它就是用红茶染的，这个小熊就是蓝染的，它是用那个蓝靛草还有板蓝根，是有很多种放在一起，然后它要去进行发酵。我们有粉丝看到了嘛，然后他也想去学习，然后他是从内蒙古跑到杭州来去拜师去学习这些工艺，特别感动。就1997是我们三个人的出生年份嘛，然后邮政局三个字更像古时候人写信一样，把我们心里的想法承载在衣服上去告诉别人。这个包装袋也是老高特意设计的，像一个信封一样，我们希望它的意义要比只穿在身上更厚重一点。我们很多粉丝会给我们写信啊，这只是其中一小部分，都是他们自己画的，自己去写，这么可爱，一看就是女孩子写的信。然后很多粉丝都会来我们工作室玩嘛，就像朋友一样来感受我们的工作氛围。前段时间想过求婚啊，就是让我感觉其实时间过得挺快的，很穷很穷很穷很无助的时候的日子，就好像发生在去年的感觉一样。是的，一下子已经过了这么多年，其实也挺感慨的。不太想向家里要钱，因为男孩子嘛，一个是面子，第二个就是尊严嘛，就是恶也要恶在去理想追逐的道路上。然后我们可能经历了大概有一次两次三次的破产吧。我印象很深刻的时候，那时候我跟香锅在大学的寝室里面讨论，就我给他看我支付宝，我说哎你多少钱，然后我说我这100块，我说你有多少钱，他当时好像也就一两百块钱吧，还是几十块钱。然后我们在想怎么用这加起来100还是200左右的钱去活剩下的日子，有一股内心的这种信念就更不想被这个东西打倒了。就我刚做97的时候，国潮其实还不是很多，大概可能也就30-40家吧，然后现在最少也有2000家了，1-2000肯定有了。淘宝这个平台给了我们这种年轻人挺多机会的，就很少有平台能够呈现这些东西吧。做官网吧，现在或者是那个时候都不太合适，也不是很现实。做实体店就更不切实际的，就是资金压力会比较大，而且大环境其实也不太适合做实体店。所以说我觉得在淘宝做国潮更符合现在这个快时代的一个节奏吧，更符合当下的一个趋势。然后呢，我觉得这几年国潮有了更多的机会吧。就我们最近也还想搞点事情嘛，就那我们就现在去现场吧，走。作为淘宝商家，我们想要更多展现自己的机会，比如像现在流行的搞一场属于自己与众不同的新品发布会啊。所以我们前段时间发了条微博，艾特了阿里的几个官方账号，说想搞一场属于中小型商家自己的发布会。没想到很快就在千牛上找到了志同道合的其他商家，还可以在阿里巴巴园区通过淘宝直播圆梦。还不错，感觉以后也要多参加一些这种活动。以后还要做更大更强吗？以后还要做一些什么线下的一些东西吧，多多发展，我觉得还是 OK 的。不过，对对对，还年轻，慢慢来嘛。我觉得一步一个脚印，应该没什么问题，差不多吧。
加油吧，加油。